大家好，我是钟仔。我的同事今天约了一个客户，要去装一台空调。他那台空调是网上购买的，所以要我们这边过去给他安装一下。那现在我就出发啦。今天上午要安装的就是这台25G 一匹，这个品牌是樱花的，不知各位朋友有没有见过这个品牌呢？这个品牌一般在网上才能够买得了的啊，我们实体店是很难买到的。这台空调是780瓦，3级能效。这台机看起来外形挺小巧的，等一下拿尺子来量一下，看它的内积究竟有多少。它这台机用的是3米铜管。那现在带大家看一下这台空调室内机的位置，室外机就安装在这个防盗网这边。从室外机的生产日期来看，还是6月份生产的哦，这个机器还是比较新的。我现在拿尺子来量一下，室内机的长度是62公分，62公分就比那些大品牌少了将近20公分。那现在我们来量一下室外机的高度有多少啊？从机的底部量到机的顶部是45公分，这个高度也就是一个小主机的高度。那我们量一下主机的长度吧，长度是68公分，68公分。相对那些大品牌可能就短了一点点，那也不是特别的多。这台机用的是 R22制冷剂的。现在看一下室外机的标签啊，详细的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是那个问题啊，主机放在这里啊，放过去以后，洞从这里出。那问题就是人从哪里过去呢？这是玻璃，外面有防盗网。以前这装过的啊，不知道怎么装的，现在就把这个边条拆了一点边条，才可以出到外面去安装。现在刚刚好抽完真空，保一下压。原来它这里是没有的，这是铁皮来的。我们这主家说能用3-5年算不错啊，这个究竟能用多少年啊？樱花。好了，现在装好了，开机。来试一下它的效果。看我们的大师傅啊，怎么把它搞上去啊？好了，这边就弄回去了，制冷效果还是有的啊。老板，欧阳，像今天这种樱花的空调，我1年也就装个3-5台，也不是特别多。不知道各位朋友有没有见过这种品牌呢？在网上花了880元买的空调，不知道能用多久呢？欢迎各位朋友在下面留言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朋友观看钟仔本期视频。喜欢钟仔的视频，请在下面点赞、转发、关注一下钟仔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